所以对于你排双塔，你要面对勇士就比较麻烦，因为对方的2位大个子都能投外线，双塔不能够一直沉醉在禁区。好，高国豪一个后撤步的出手，球没。 这是老将的价值，一把他拉到先发之后，不止自己能得分了，这个长传马上找到周桂宇。以蔡文成的体能条件，绝对一场比赛给他8分钟是不够的，至少要让他打个20分钟，因为他的打法又很省力啊。好，篮底下阿提诺把泰勒没进的，因为前一场比赛他只出赛了3分钟啊，完全没有得分。 所以团队对上钢铁的那场比赛只进了3颗3分哦。3节的开局，他连得5分之后，现在分数已经反超。因为刚刚蛮明显的那个防守重心都是去防堵禁区的泰勒接球，所以外围的传导就会有空档，就看有没有人能投进而已。对，勇士的本土球员要跳出来了。不要偷了，不要偷了。工程师如何来克服这10分的落后？ 今天勇士2-3区域防守几乎就是他们防守战的主轴啊。其实勇士在对到其他球队的时候，2-3守的不是那么好的，但因为工程师真的就是外线的罩门非常明显。这个送球，文成的整个弧度的拿捏非常漂亮，刚好越过了泰勒。今天打先发，表现的可圈可点。 守住小黑，贴身防守的 KJ， 差距14分，目前投篮命中率还是很高，13投11中，另外有11个篮板球，距离他来到 Plus League 的单场最高只差1分了。张宗宪被小黑逼着后仰，80-64。 对，因为田浩前面打得不太好，所以现在换成小黑上来控球。对，不过这场比赛上半场他打得很少啊。或者是石伯恩，这也是我刚刚在主播台看到，其实这一波我觉得功劳是文成的。他篮板抓不到，但他知道自己队友在哪里，去把对手的机会给破坏掉，反而拨给了富邦这边的。 后卫啊，然后传到里面给小福再得分呢，感觉像是场上的教练。对，如果有这些无形数据，我相信他应该也是名列前茅的。是。好，石伯恩中距离投射进，哇，他连得了4分。Chris Johnson 再度回来。 上一次勇士队在主场面对工程师的时候得到131分，那场比赛也算是大屠杀。那场得到131分的比赛，当时强森拿36分，辛特利得34分。今天则是双塔，但是火力依旧是相当凶猛。阿提诺捡到篮板之后，在外线的投射没有。 Manigo 这个洋将太香了哦，然后他的超节，对他的防守能力真的是在这个赛季弥补到了国王比较欠缺在侧翼防守能力的这一块，然后加上又补进了苏伟。对，所以苏伟在昨天赛后访问时，直接把年度最佳防守球员颁给了 Manigo， 应该也不会有人有异议啊。